转眼又到了周末。天气预报里说周末的天气非常好，于是临时起意想找个地方来个休闲游。在地图上搜寻一番后，相中了小镇 Campbellport、Trent River 以及 Trans-Canada Trail 穿城而过，既可以骑车又可以划船。第二级船长，这是整个的Trans-Canada Waterway 示意图，从 Big Chills 开始，这是从 Georgian Bay 一直到 Lake Ontario， 有40多座水闸。里头都是书啊！已经2个小时了，刚进镇子，都饿了，开始吃饭。这是开始骑了。貌似路况很差呀。还是掉下来了。估计会遇着不少 ATV。都上不去车了。骑过去吧。哇，好多冰激凌，大鱼。Great Trail 就是原来的 Trans-Canada Trail。Around the Rice Lake， 我是从这边骑过来的，这是骑到头就断了，这个桥要到10月份才会转过来。想走一段路况好点的，在公路上。刚才推上来的吧？没有。看看前面，要下去还得上去。刚采购完啊。这项无家可归的。
终于烤好了一个。这个怎么样？哎呦，金黄，不错。非常好啊，啊，那已经是船闸的下游了。昨天我们骑车到这儿转了一圈，然后还有个红椅子。这就是吊桥，前面水好浅，不会掉下去。还是第一次从水里看着吊桥。这桥是当初军队建的。水声清灵，前面有一堆枯树，上面